虽然俄罗斯军队一再强调没有攻击平民，但是在联合国星期二发布的全球杀害孩童最新数据显示，去年俄罗斯军队和亲俄武装部队一共杀害了超过136名乌克兰孩童，另外导致518名孩童残疾，91名儿童被用作为人体盾牌，残忍行径令人发指。这也无疑直接证明了俄军的确是在草菅人命。In 2022, children continue to be disproportionately affected by armed conflict. We had 27,180 grave violations against 18,890 children. About two-thirds of them boys, a third girls, a little bit more than a third girls. We covered 24 situations and one regional monitoring agreement, the Lake Chad Basin, as had been agreed 2 years ago. 这份联合国报告经过核实以后发现，俄罗斯武装部队及其附属团体对学校和医院发动了480次袭击，并决定把俄罗斯武装部队列入全球犯罪黑名单。联合国秘书长儿童及武装冲突问题特别代表甘巴表示，自从他在去年8月与俄方接触以后，儿童被侵害的情况有减少的迹象，所以他将继续努力确保减少孩童受伤害的措施继续实施。此外，联合国报告也证实，乌克兰武装部队也杀害了80名儿童，导致175名儿童残障，并对学校和医院进行了212次的袭击。不过，乌克兰武装部队没有被列入全球犯罪名单。